琪，这个是什么？拜拜。哇，琪，你也看得懂手语耶。哦。快点，这是什么？好，拜拜喽，好棒哦，琪。拜拜喽。这爸爸是谁呢？琪，是琪呀。拜拜。什么事啊？拜拜。这爸爸在哪里？拜拜。乖宝贝是谁啊？啊，谁是乖宝宝？谁是乖宝宝？拜拜。谁是乖宝宝啦？拜拜。在这里呀，乖宝宝就是姐姐喽。奇果，奇异果吗？乖宝宝是奇异果啊，这么厉害呀，奇！拜拜。在这里呀。谁是乖宝宝？啊，谁是乖宝宝？这个，拜拜。在这里。奇异果，奇异果，那个毛毛给我，毛毛给姐姐，那个毛毛给姐姐，你等下又咬得到处都是了，快点，给我，放开，给我啦，给我。